赛前，美国的媒体纷纷预测凯尔特人会在第二场比赛反扑，而开局也果不出预料，隆多连续出手命中，绿衫军一路领先。他们在第二节一度将领先优势扩大到了15分。如果被凯尔特人偷下一城，那么热队将会失去主场优势。韦德和詹姆斯带领热队在下半场开始反击，老迈的绿衫军渐渐跟不上热队的节奏。看看这次由守反攻的过程，我们就可以看出两队的差异。本场比赛，詹姆斯得到34分、10个篮板，并送出7次助攻，韦德则砍下了23分和6个篮板。热队的反扑势头很猛，他们很快就抹平了分差，并在第三节结束时实现了反超。不过，绿衫军没有放弃，隆多打出了自己的代表作，他砍下职业生涯季后赛最高的44分，并送出10次助攻。隆多成为凯尔特人队史上第一位能够拿下40分同时送出10次助攻的球员。关键时刻，雷阿伦的3分球再次拯救绿衫军。比赛还剩35秒，两队战成99平。詹姆斯本有机会绝杀，但他跳投不中，两队只能通过加时赛决一胜负。加时赛拥有主场之力的热队完全控制了比赛的节奏，他们多次打2+1得手，造犯规让热队取分更加容易。本场比赛，詹姆斯一人就24次走上罚球线，而凯尔特人全队一共才收获了29次罚球机会。球队比分落后，6犯被罚下的队长皮尔斯绝望地提前离场。最终，凯尔特人111-115不敌热队，遭遇2连败。隆多的表现尽管惊艳，但如果凯尔特人回到主场还没有起色的话，他们只能和季后赛说再见了。